个丈母娘我的妈的我挺放心的一个，我丢你妈，服你妈的。两个小孩倒是长得十分聪明伶俐。丈母娘我的比我吃得好，吃得好。老子吃饱了，吃饱了。哎，啊，丢到啥地方去了？你家的，他委屈了。我们哎妈，你们不能走了。为什么？你家的已经将你们埋了。啊，将我们埋了。对。我要回家。不要哭，不要哭。我问你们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子儿，我叫金亮。啊，你们长得十分可爱。这样吧，既然你家的不要了，我要你们。啊，叫我一声娘，好不好啊？叫你一声娘。对。我不要。为什么？你太老了。老实哦，太老了。我知道。我娘身体年轻漂亮。这与老不老没有关系。从今之后，要是你叫我一声妈妈，我留在这府中，有好吃的，有好穿的，还有让你读书。真的呀？叫不叫啊？哥哥，叫不叫啊？叫。好，娘。哎。跟丈母娘啊，不会做我做娘，我从今之后，就留在府中，娘当你们像亲生一模一样，有好吃的好穿的都娘你们啊！娘，我要读书。嘿，娘你读书，娘急忙去请先生来，来带娘进去。娘啊！哎呀，这两个孩子到哪里去了？你个小不见声音了。你到哪里去了？有没有看见两儿子儿？怎么我怎么一大早的就看不见他们了？毛，你说什么？干嘛？你把两个儿子都瞒了？两个人都毛。你玩儿子！老爷，你小快，我都已经过了一本人小事哦。儿子都瞒了，你还晓得出来？还不知道谁说个点要吹，我敢不给瞧，我没把两个小人去骂哎，很在骂干人我的喏。买到谁家了？骂丈母娘我的喏。我娘家？娘个骂小老人个，还蛮有一个哦。我讲我一个非骂个，又骂不两个骂去哦。还给个摸我两个五啥都好气喏，给个唔搞两个都骂去哦。很这个娘多少有趣啊！还不我50两银子哦，还不听我从今日开始，小老人骂我的哦，唔吃叫你骂，我敢唔得干？你丈母娘我的吃比我好，吃比我好，还不家里住得这么高。这丈母娘老好笑的，骂我两个中意哦，结果从今日开始，叫我两个交给娘个，俺不非做娘个，你个笑死个！难怪你笑成这个样子了。你笑死文哥哥下。幸亏一对儿子们到我娘那里了，我才可放心。要不然我可少不了你。还不是谁是帮要干着身做。娃娃。来一脚，很快哟！我去找你。来。